眼神把一切引向森林里的暗夜幽灵。爱尔兰惊悚大师约翰·康奈利笔下查理·帕克系列《罪恶森林》。大家好，你正在收听的是午夜文库，我是主持人小东。斯特里奇死了，被一个矫健的神秘人钉在了一棵大树上。帕克怀疑是卡莱布所为，也许他正在暗处观察着周围的一切，猛然间跳出来，又顷刻间隐身而去，让人猝不及防。紧接着，帕克去了密林里找那位叫做巴利的老人，打探埃伦的行踪。当那双靴子和黑洞洞的枪口都摆在眼前时，巴利决定把自己知道的都说出来。罪恶森林第8集由李野墨播讲。巴里使劲儿地眨了眨眼睛，又咽了口唾沫，这才说：“我从那个男孩的尸体上扒下来的，我先把他挖了出来，脱下靴子之后又把他埋掉了，我把他的包也拿走了，反正他也不需要了。那个女孩呢？”巴里摇了摇头：“我没杀他们，我不会伤害任何人，我只是想要那双靴子。”我忽然觉得心里一阵难过，我想到了丽和沃尔特，想到了和他们在一起的时光。我真的不想告诉他们艾伦已经死了，我居然会怀疑面前这个破烂不堪的老人就是克莱布。我问他：“女孩在哪儿？”巴里抚摸着他的狗说：“我只知道那个男孩在哪儿，至于那个女孩，我真的不知道。”透过窗户的灯光照在巴里脸上，他看起来好像病怏怏的，他的双眼湿漉漉的，由于恐惧而浑身发抖。我放下枪说：“我没打算伤害你。”巴里摇了摇头，接着说了一句让我毛骨悚然的话：“先生，让我害怕的人不是你。”接着巴里告诉我，他是在小布里阿河旁边看到他们俩的，女孩和男孩在车前面，一个人影在车后面的阴影处。巴里当时刚打完兔子，领着狗走在回家的路上，看见一辆汽车从山坡下面开过来，发动机发出一种像磨石头一般刺耳的声音。当时天已经黑了，巴里瞥了一眼从车前经过的那对男女，女孩穿着蓝色的牛仔裤和一件鲜红的派克大衣，男孩穿了一身黑衣服。男孩掀开发动机盖向里面看了看，用一个小手电照了照发动机，然后男孩摇了摇头，说了一些听不懂的话，又从树林里大声地咒骂起来。这时候车的后门开了，第3个乘客走了下来。巴里说这个人年纪很大，身材也很高大。巴里说他一看到这个老人就感到了一丝寒意，他的狗也发出了一阵哀鸣。那个老人停下来，似乎在检查树林。巴里轻轻地拍了拍他的狗，让狗别叫，但是狗正迅速地嗅着什么。然后那个高个子老人斜靠近驾驶室里，关掉了车头灯。男孩说：“你干嘛？你为什么把灯给关了？”男孩的手电筒光束先是照到了老人的脸上，然后就照到了他手里拿着的一把刀。男孩把女孩挡在身后，说：“别这样！”但是刀依旧砍了下去，男孩向后跌倒了。巴里听到他说：“艾伦，快跑，快跑！”接着那个高个子老人像一团乌云似的向男孩扑了过去，刀起落了几次，而后那个老人追女孩去了。巴里能听到女孩怯生生地穿越树林时不断绊倒的声音，她根本就走不了多远。
突然一声尖叫，随后好像什么东西猛塌了下来，接着就是一片宁静。过了一段时间，那个老人回来了，只有他自己，没有女孩。老人架起男孩，把他拖到车的后备箱，捆在行李箱里，然后慢慢地沿着泥泞的路驱车向瑞格德湖方向驶去。巴利把狗拴在一棵树上，用手帕轻轻地把他的嘴蒙上，拍拍他，保证自己会回来，然后就去跟踪那辆车了。在距离瑞格德湖大概1公里的地方，巴利来到了一块海狸沼泽带的空地上，死树纷纷倒在或是盘在黑水中。空地上有一个新挖的坑，旁边堆着一堆新土，坑的一端有一个斜坡，那个老人正好利用这个斜坡把车推到了坑里，然后老人爬上车顶，从另一侧下到坑的另一边缘，接着用铁锹挖土，把洞又挖深了一些。总之，高个子老人用了大概1个小时把车埋了，不久雪就会把地面覆盖，一切不留痕迹。高个老人不慌不忙地起身，他的步伐从来就没有变过，也从来没有停下来歇口气。巴利都有点妒忌他的体力了。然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忽然一声狗叫传来，紧接着是一声长嚎。巴利知道他的狗已经把口罩弄掉了。那个高个子老人停下来，昂起头，冲着海里沼泽地使劲地挥舞着铁锹，朝下坡狗叫的地方走了过去。但是巴利已经迅速动身了，他悄悄地走了另一条鹿群走过的路，回到了狗的身边。狗已经挣脱了绳子，一见到主人立刻摇着尾巴，不断地发出欢喜的声音。巴利把狗抱在怀里往家里跑去，一边跑一边不停地回头看，确认后面没有人追赶。回到小屋后，巴利反锁上门，把手枪重新装上子弹，坐在椅子上一动不动，直到破晓。我问巴利，你为什么不把你看到的告诉别人呢？巴利回答说，我不想找麻烦，我回去就是想看看能不能找到女孩的踪迹。至于那双靴子看起来不错，或许我只是想确认一下我所看到的那一切到底是真是假。我毕竟是个老人了，有的时候脑子很恍惚。不过这一切都是真的，那个女孩没了，谁也不知道女孩去哪儿了。我打算把靴子和背包留下来，可能当时曾经想过要交给警察。但是到了第2天夜里，我跟杰斯一起坐在阳台上，他也不叫唤，只是发抖和哀鸣，而且一直往树林那边看。说着，巴利抬起手指着远处的2棵枫树，有人站在那儿盯着我们看，一动不动，也不说话，只是站在那儿盯着我们。我知道就是那个高个子老人。之后他似乎就消失了，我再也没有见到他。但是我知道他想干什么，他是在警告我。也许他并不肯定我看到了那一切，否则他会杀了我的。那个时候我倒希望我没有回去找那双靴子，如果被他发现了，他肯定会回来杀我的。后来你就来问我问题了，所以我得赶紧把鞋和背包处理掉。于是我就把背包清空了，把包和靴子卖给了斯塔克，最后把那男孩的衣服烧掉了，其他的就什么都没有了。你以前没有见过那个高个子老人吗？从来没有见过，他不是这儿的人，不然的话我就认得他了。你不该到这儿来，先生，他会发现的，他会回来找我的，不会回来找我们俩的。我向外望了望漆黑的夜晚和漆黑的树影，突然一阵悔意涌上心头。
真后悔我把车停在了半路上，这样我就只能穿过黑暗的树林才能回去。我问巴里，你听说过卡莱布这个名字吗？是的，我听说过，这只是个传说，从来没有叫这个名字的人，至少这附近没有。然而我的问话已经在巴里脑海里留下了疑惑，我几乎能感觉到他的心七上八下的。这么说，卡莱布跟踪过艾伦和瑞奇，并且慢慢地赢得了他们的信任。他就是那个劝他们俩去黑森林的人。我坚信就是卡莱布破坏了他们汽车的发动机，然后又告诉他们到瑞格德湖旁边停下。其实那里已经被卡莱布设计成了艾伦和瑞奇的葬身之地。我弄不明白卡莱布为什么要这样做，除非他从我开始帮助丽塔的时候就一直在监视我。所有偏袒丽塔的人都会被认为是与比利为敌。他把艾伦带走了吗？或者在把瑞奇杀掉的同时，他也把艾伦杀掉了吗？他是用这个来惩罚我的介入吗？要是艾伦还活着的话，如果要想找到他，我们就得弄明白卡莱布的想法，或者找到比利。我想到了，卡莱布在我熟睡着的时候来观察过我，是他把丽塔和唐纳德杀死之后，又把唐纳德的玩具放在了我厨房的餐桌上。那么他究竟在想什么呢？他有机会把我杀了，但是为什么没杀我呢？冥冥中答案似乎触手可及，我就是抓不到。我倍感自己无能，紧握着拳头。突然我想到了，卡莱布知道我是谁，或者更重要的是，他知道我外祖父是谁。他折磨完我外祖父之后，又来折磨我，这样可能对他更有吸引力。30年后，他又重新开始了这场游戏。我对巴里说：“起来，我们得走了。”巴里站起身，看看外面的树，问：“我们去哪儿啊？你得指给我看埋车的地方，然后你得把告诉我的这些再讲给兰德听。”巴里没有动，仍然满脸恐惧地看着外面的树。先生，我不想去。我捡起巴里的猎枪，卸下子弹，扔回房子里，然后拿起我的枪，示意巴里在我前面带路。他迟疑了一下，站起身来。我说：“你可以带上你的狗，要是什么地方有动静，他会比我们先知道。” Sometimes questions are more 让我 powerful 们 than 一起 answers. 期待真相。 How is this happening? 让我们一起 What are they? 寻找答案。 This is what you've been waiting for. 午夜文库，真相就在下一分钟。精彩稍后继续。 I'll be back. 我们离开巴黎的房子，不一会儿就飘起了雪花。我们到达野马车旁边的时候，肩膀和头发上都是雪。那条叫做杰斯的狗一直在我们旁边用爪子抓雪片耍闹着。我让巴里坐在副驾驶的位子上，然后从后备箱里拿出一副手铐，一头铐在他的左腕上，另一头铐在门把手上，这样可以防止巴里袭击我，也断掉了他逃跑的机会。狗坐在后座上，把坐垫上弄得全都是泥爪子印，能见度很差。刚开始我还能保持每小时50公里左右的速度，而后减至40，又减到30。不久，我眼前只有一片白。巴里怯生生地坐在我旁边，一言不发，右手抓住仪表盘做支撑。接着，大概在距离我们前方10几米的地方，好像有车灯闪烁。开近之后，我看到2辆车横在路上，挡住了我们的路。在我们的后面，有更多的车灯在闪耀。不一会儿，似乎停了下来。
接着就消失了。我意识到后面的车已经拐到了旁边停下，并且堵住了我们的退路。距离前面的车大约6、7米的时候，我把车慢了下来。3个身影朝我们走了过来，中间那个家伙走路的样子似乎有点熟悉。他个子不高，右手从风衣下面露了出来。当车灯打到他的脸上的时候，我看见了他丑陋的兔唇。米弗林，他不是死了吗？米弗林邪恶地笑了笑。我伸出一只手去拿手铐的钥匙，另一只手已经把我的史密斯威森手枪拔出了枪套。巴里意识到我们有麻烦了，他也开始用力挣脱手铐。杰斯也在后座上叫了起来。我把钥匙扔给巴里，然后挂上倒档，猛踩油门，一手把着方向盘，一手端着枪，希望能把后面的车撞出路面。2车猛烈相撞，巨大的反弹力收紧了我们的安全带，狗一下子跌落在前后座席之间，被撞得直叫唤。在我们前面5个家伙走了过来，与此同时身后的车门也打开了。我换到前进档，准备再次加速，但是偏偏在这个时候，我的野马熄火了。我迅速地转动打火钥匙，但是巴里已经打开了车门，狗也随着把头伸向车门。我立刻阻止他：别，千万别！紧接着挡风玻璃爆炸了，玻璃碎片顿时四处横飞，蹦到我的脸上、身上和眼睛里。我赶紧眨眨眼睛除掉碎片。等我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发现巴里已经满脸鲜血地朝我这边倒了过来，狗的尸体躺在他的大腿上。我推开我这一侧的车门，低身跳下车，一个翻滚来到路上，回身打死了一个身穿深色飞行服的人。我扫了一眼刚才野马撞车的位置，又发现了一个男人的尸体。他可能是想从他的车里出来，就被一下子碾死了。我扭头朝另一侧跑去，从坡上滑到树林里，子弹从我头顶掠过，身后传来了叫喊声。我跑进树林，地上的树根绊得我踉踉跄跄，手电的光亮划破了夜空，我头顶和身边断断续续地传来枪声。我手里拿着枪一直跑，呼吸越来越困难。此后地形发生了变化，我被一块石头绊倒，扭伤了脚踝。就这样，我半拖半拽地往前跑，直到我站在冰冷的水里才停了下来。原来我跑进了一个池塘。我转身想找条路回去，然而手电筒的光亮和叫喊声越来越近。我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瞄准了右侧的光亮处开了一枪，随即传来一声惨叫，一个人应声倒下。我又朝正前方的家伙连开2枪，就听到有人喊：把灯关掉，赶紧把灯关掉！我一跃跳进水里，岸边响起了一阵横扫的枪声。我在距离岸边大约7、8米的对角线位置浮出水面，大口喘着气。这时一束电光从我头上扫过，接着又扫了回来，照在我的头上一动不动。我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潜到水里，随之而来的是雨点般的枪声横扫水面。我越潜越深，感觉肺都要爆炸了。接着好像有什么东西在拉我一样，我浑身已经开始麻木，慢慢地变成另一种从指尖扩散到全身的痛楚。一股热血从我身体的一侧涌出来的时候，我的身体抽搐的就像鱼被钓上了线一样。我痛苦地张开嘴巴，大口地呼吸着珍贵的氧气。枪从我指尖滑落，惶恐中我慌忙浮出水面，勉强镇定着自己，尽量不发出破水的声音。我每吸一口气，枪伤处就像火烧一样的灼痛。岸边人影攒动，然而现在只能看到一处光亮。他们害怕我的枪，所以一直在等我现身。
其实那把枪早就不在我身上了。我吸了口气，又潜入水下，用一只手紧贴在水面游离它们，直到手触到了岸边浅滩才起身。我小心翼翼地把受伤的一侧身体提起，试图寻找一个能够安全上岸的地方。又是一阵枪声响了起来，但是这一次子弹却远远地落在我身后。我继续向前移动，看着前面的树林深处。这时我发现右边岸上一段空隙的地方有水流过，那是纳桑河。我知道纳桑河流过黑森林，我应该能走到树林外面最远的那一边。我在湖河的交汇处找到了一块硬滩，拖着身子直到我到了一片矮树丛后面才站起身。我试了2次，好不容易才站住了脚，起身浮在水面。手电筒的光束朝我这个方向扫过，我又一次把头埋在水里。我数到10，然后跌跌撞撞地上了岸。四周白茫茫的一片，我在深深的雪地里挣扎着继续前行。左侧伤口的疼痛更加剧烈。我停靠在一棵树干处检查伤口，发现子弹穿过毛衣和衬衫，在我第10根肋骨的位置钻了进去，留下一个小洞，又在前侧水平位置穿了出去，留下一个稍大一点的洞。虽然伤口疼得很厉害，但伤情并不是很严重。鲜血顺着我的指缝流到了雪地上，形成了红红的一片。这本该对我是个提醒，可当时我吓坏了，伤口也疼得厉害，所以没有引起我足够的重视。我俯下身去，抓起2大捧雪敷在伤口处，继续东倒西歪地向前移动着。但是我没有离开水边，我怕迷了路，我感到一阵恶心，生怕自己休克过去，所以我一直不敢停下。走出了一段距离之后，我前方右侧大约200米的地方出现了灯光，接着我听到了瀑布的声音，看到了一座桥的钢梁。我终于知道我能到哪儿去了。帕克忽然遇到托尼的人，巴黎老人和他的狗被打死了，帕克也受了伤，沿河水逃到了一户人家。从瀑布和钢桥判断，这正是帕克的对头兰德的家。兰德会救帕克吗？请继续关注《罪恶森林》接下来的故事，由李野墨播讲。主持人小东，感谢你对午夜文库的支持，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想了解事情的真相吗？